主席，在场的各位委员、苏主委，还有各位团体的代表，那很高兴今天接受大院的邀请，就广电三法修法的部分提出个人的一些浅见。那我今天要准备一个 PowerPoint， 是不是可以请帮忙把 PowerPoint 修出来？请议事人员帮忙。针对广电三法修正啊的部分呢、啊，可能今天到大院来报告、啊、所提出来的观点呢、啊，是跨媒体并购啊法律规范啊的必要。那因为啊，在最近的这段期间当中，或许有受到一些啊个案申请啊的影响，那所以导致啊在媒体上面啊对这个问题啊有相当多啊的讨论。那在开始以前呢、啊，请下一页。今天到大院来啊，所希望提出来啊的主张，还有呼吁啊 NCC 能够注意的一个规范问题啊，就是跨媒体并购将会造成啊言论的集中，规范啊刻不容缓。那在过去啊的一段时间当中啊，有不少学者专家对于啊跨媒体的并购啊，是不是会造成啊所谓的言论集中，有提出很多不一样啊的看法。那甚至啊有人啊提出的主张啊，说只有在啊共产国家还有独裁国家才会有言论集中啊的问题，在台湾啊目前啊的社会上，或者是说啊在欧美的国家当中，并没有言论集中啊现象啊的出现。那老实说啊，个人看到啊这样子啊的说法似是而非，认为啊大院的委员在修正啊广电三法的时候，有必须要注意到啊欧美各国啊整个立法上面啊的倾向。那因此啊，为了避免说对于啊外国的文献上在引用啊所造成啊的错误，或者是说啊到底啊外国的文献啊是不是这样子啊表述，产生啊误会，那因此啊，今天虽然是在我国的立法院所召开啊的公听会，那非常抱歉啊，跟大院啊就容许我啊先把英文外文的原文啊给晒出来，看看啊过去这段期间当中，所谓的没有言论集中化这样子的观点，跨媒体的并购是不是没有规范啊的必要，来就教、啊、大院。在第一张 PowerPoint 上面啊所秀的两段啊文字，基本上啊是英国在 Verda 的那个 case 啊之后，就他们整个媒体环境所提出来的反省批判，就他们相关啊的法令，在国会啊所希望提出来啊规范方向的两个、啊、规范重点。第一句话是说啊，指的是 competition alone is not sufficient。竞争法本身啊是不够的，所谓的竞争法就相当于啊我国的公平交易法。为什么呢？因为竞争法它只能够处理 concentration, efficiency and choice， 它指的是啊在经济市场上面经济竞争的问题，但是它没有办法保证什么呢？它没有办法保证 a significant number of different media voice will continue to be heard。And it cannot address concern over editorial freedom。 讲的是什么意思？讲的就是我们今天在台湾所担心的言论集中化的问题。那第二个观点、啊、讲的是什么呢？第二个观点、啊、讲的是说我们必须、啊、要有一个屏障，要有一个 safeguard。 这个 safeguard 是要防止什么呢？防止对于非常显著的平面媒体以及在电子媒体彼此之间、啊、的诊病。来，请再到下一页。在礼拜一大院所进行的交通委员会当中，有委员、啊、提出了一个观点，个人、啊、深表认同，也就是说在我国针对这件事情进行规范的时候，必须要以我国本土的现状以及实况、啊、出发，没有必要一昧的去追求啊外国的立法力。那因此啊，在那个发言的脉络当中，如果我个人啊没有理解错误的话，大院的委员啊所提出来的发言，他的脉络是说，
为什么要去考虑啊德国的所谓啊 KEK 啊的问题？那甚至啊也不用啊去考虑啊英国啊所谓啊跨媒体啊管制啊的问题。这些外国的立法例啊似乎啊都 irrelevant， 全部都不重要。那重要的是啊台湾的现况，台湾是不是有言论集中的问题呢？台湾是不是有跨媒体整并需要规范的问题呢？我们来看目前啊台湾以资讯的传播，我们就以啊对一般阅听大众影响最为深远啊的新闻来说，我们可以看到三个在这个言论市场当中主要的 player。 第一个 player 是报纸，第二个 player 是频道事业。所谓频道事业啊，也就是我们一般可以看到从50台的年代、51台的东森、52台的中天、53台的民视等等。那第三个是所谓的传输平台，也就是啊所谓啊的有线系统。对于传输平台啊本身，它在表面上看起来啊似乎啊是中立的，因为传输平台啊本身它只是一个 information carrier， 它并没有提供任何的资讯。但是这个传输平台在我国现实上面所造成的影响力是什么呢？可能这个问题啊就呼应了大院的委员啊认为任何跨媒体的规范都要从我国本土的实况啊出发，这样子一个啊正确啊的观点。那我国的实况啊是什么呢？我国民众对于不同媒体啊的接触率，依照啊 NCC 委托啊两位学者他们所提出来啊的研究报告当中，其中对于电视的接触率95.5%，报纸的接触率43.9%，那其中就有关跨媒体集中的管制，在这样的实况下面，我们知道重心啊要放在电视，特别是啊有线电视，而有线电视在目前我们的科技技术下面，你没有办法否认的，它仰赖一个最重要的传输平台，就是我们今天在讲的有线系统。这个传输平台它会造成啊什么现象呢？它在我国个人啊所看到的现象是啊，它对于资讯接近权的潜在钳制。这个资讯接近权啊的潜在钳制，到底是啊不能够说的秘密，还是啊不敢得罪啊的大哥？我们来看一看啊，星期一的时候，在大院啊就在同一个会议室的这个地方，旺中集团的主席受大院啊的邀请，他自己没有来，派助理来。我从来没有一次啊受大院的邀请敢自己不来，派我的助理来。那当然啊，各位会觉得很奇怪啊，人家是传媒大亨，你只是一个学者，你凭什么派助理来？那问题是啊，在大院的眼中，在国会的眼中，对于国会这样子一个慎重啊的程序，传唤当事人来，当事人不来，大院的态度啊是什么？请看下一页。这个是4月23号在大院啊同一个办公室所举行的交通委员会。那后面啊这张图片是清楚的显示了，可能跟今天类似的情况啊，不过今天的电子媒体啊显然比礼拜一啊少了非常的多，可能等一下的结果会说明啊为什么是这样子啊的一个现象。看到一整排啊的电子媒体摄影机，来再看下一页。4月23号晚间新闻啊统计，也就是我们一般所讲的 prime time 黄金时间，从晚上6点啊到8点。因为我之前对于所谓言论自我审查也好，联合的沉默也好，所提出来的个人啊合理的质疑，曾经有媒体记者啊问我说，你有做策录的工作吗？你没有做策录的工作，你怎么可以讲这样的话？好，我就做了策录的工作。我当天晚上6点啊到8点的时候，针对了无线跟有线台所播出的新闻，新闻频道无线包括台视、中视、华视、民视、公视，有线从50到56通通都策录了。那对于当天大院所出现的状况，包括了两个重要的事情。
第一个重要的事情啊，是针对跨媒体管制，在这个办公室，在这个委员会所提出的报告。那第二件事情啊，是在隔壁的那个会议室，针对啊旺旺中实集团就有关于严重违反我国规范的接受中国政府的制度性行销这两条新闻处理的状况，来一起看下一页。台视、中视、华视、民视四家我们所谓的老三台，或加上民视也好，他们的新闻总则数32、33、28，民视比较短啊，因为民视有另外半个小时，对不起，我忘了在播什么节目，可能各位比我还清楚啊，因为我比较少看民视的无线台。新闻统计数大家可以看得出来，零。这则新闻啊，一点都不重要。再看下一页，有线电视啊，统计台的有线电视新闻台的统计，50、0、51、0、53、0、54、0、55、0、56、0，只有一家有52。那52播了什么内容？各位回去可以 YouTube 上面都看得到，因为他们现在为了广告，全部都有 po 在YouTube 上面，只不过听说啊，那个意见评论的功能，因为某种秘密的原因啊，被取消掉了。就是你只能看，但是你看完了以后，不能在上面啊发表评论。那这样子的一个现象，对照刚刚的第一张图片，显然啊，我们的有线电视台都有非常多的资源，可以派这么多人来拍空带，拍带子回去是，今天这个新闻是没有必要。那我今天啊要提供给大院参考，还有给 NCC 参考的问题是下面第一个，这个是新闻取材的专业判断吗？如果这个是新闻取材的专业判断，为什么星期二四大报，各位去可以去看一下，不要说现在是中时跟苹果在打架，你即使看自由时报一整版，联合报半版，中时自己一整版，苹果两版，在处理这两间会议室，在我们的国会殿堂上面，对于消费者收视的权利，对于消费者知的权利，所会造成的前置跟影响。所以我要问的第一个问题，我也希望来自新闻传媒学界的学者专家前辈，可以告诉我这个法律的专业学者，这个是新闻取材的专业判断吗？还是什么？还是下一个？还是一家独走，其他晋升，系统性的偏见？再下一个，这个是不是新闻的自我审查？基于什么样的考虑的新闻自我审查？再下一个，还是背后有一只看不见的黑手？我觉得这是我们国家今天真的要正视的，大院以及 NCC 真的要处理的。因为这个问题背后的原因没有弄清楚的话，今天谈广电三法的修正，事实上修了条文又如何？修完了广电三法以后，我们以后是不是不会再出现这么荒谬的现象？那如果还是有继续这么荒谬的现象的话，今天用很美丽的文字堆砌出来说，我们要修广电三法，有什么样子崇高的理想、远大的目标？结果过了5年、10年以后，我们面临到的状况，还是像今天我在 PowerPoint 上面所呈现给各位。非常抱歉啊，我非常希望说这些资料可以先透过书面给大院啊。不过我昨天晚上跟张景华老师两个人整理到晚上12点，才把所有的资料整理完毕。所以我今天啊，只能用 PowerPoint 来加以啊呈现，要不然我对大院非常尊重。我每次来大院啊，一定是书面资料整理的好好的，提供给大院啊做参考。下一页，行政院有线电视广播法修法的版本，24条如同现行的条文，它有处理内部水平整合的限制，跟以前一样1/3。那这个规范好不好，大家可以讨论，但是有一个很重要的 point， 它有被规范到。
内部垂直整合的限制本来没有，这次加上去了，非常好。规范的内容能不能够达到规范的目标，我觉得这也可以讨论，有规范非常好。跨媒体的整合没有，跨媒体的并购没有。那我不知道说在行政院的立场是这个问题不重要，还是说不用规范，按照目前的现行法，还是未来送到大院要审理的有线广播电视法，这件事情就可以得到妥善的处理了。那因此，包括我自己在内，还有台大新闻所、台大经济系的教授，我们利用台湾大学的公共政策跟法律研究中心，我们提出了我们所谓的传播及法律专业版。那这样子的一个版本，我们也送交给大院若干的委员，那承蒙大院若干的委员，包括国民党、民进党以及亲民党的朋友，大院的委员通通都有联署做参与。在那个条文当中，我们为什么以有线电视系统为中心，就是呼应大院的委员所提出来的，我们要看本土的状况。本土的状况最重要的是什么？最有影响力的就是有线电视系统业者。那如果是这个样子的话，以有线电视系统业者为中心，他跨业的经营，他对于新闻台的控制，他控制性持股移转的申请与许可，以及他自己的揭露资讯揭露的义务，我们认为都是必须要去处理的面向。那对于我们所提出来的版本，相信会就是大院的交通委员会应该已经会收到，因为委员已经正式提案并案处理的版本。对于那样子的条文规范是否合理，我们都敞开心胸，愿意跟大院的委员来进行意见的交换。但是有一个重点，是今天我来大院报告发言的重点，跨媒体诊病这件事情的规范已经刻不容缓，要不然今天在 PowerPoint 上面所呈现出来的现象未来会继续发生。谢谢。好，谢谢黄国昌教授。我们接下来请李坤泽。